红叶最多情，一舞寄相思。盘面上共存了一个人换位，小胖现在想打出这个复活斩，再跟你一趟，剩乔西一人，小胖还在追进，换复活卡到侧面，再推一个大招，极限收掉。不必追寻飞鸟的去向，看看微博有没有想法，还要硬上吗？只能要蒙恬了呀。拆水晶啊，点的非常痛，点到了一半这个位置，换位进来，乔西没有挡，蒙恬直接顺死卡住位置，小胖在换位上面有复活甲打进去，想拆的这换位拆不掉，拉力不出来，暖阳自己被打成了残血，手里又复活甲，再换位虞姬点两下，这边要打赢啊，二连击破踢进去，明刀再出发墙换不掉，太拼了，狼队落后这么多，打赢了一波团。知らぬ究極奥義。然后这边是直接大本狼的心语，哎，这边真的好，火舞踢进了三个，配合到吕布，很关键，又是花卷。哎，这边主宰，哦，暖阳被看到，踩了一脚，没有魔方鞋，打掉了很久。关键时刻倒了个打野，在追进，乔西伤害非常高，吕布卡在正面，吕布这波是有闪的，没有交，先挂绿，闪到侧面给点伤害，什么是一个反杀的加的话，虞姬没人打得到。火舞进来想补杀，一脚贴过去，再给一脚，闪子有没有？卡住位置，项羽拿肉体在挡，打不到吕布，还有一个方天画斩也打不出来，又倒。